順遇天匯坐擁外港半山之上，居高而見，臨海而足。前迎水塘遠望南中國海，雙疊水景交織，海天一色。多元間隔設計，隨心佈局，回應不同人生階段。精心規劃戶外專日設施，令你的生活在自然之間自流動。室內空間動靜兼備，寬敞明亮的設計，配合大幅落地玻璃引景入室，每一刻日常都流露從容與愜意，享受真正屬於自己的生活節奏。多個休憩綠意空間，近在咫尺，成為你每日生活的一部分。山林環抱，靜享自然。由成長到未來，為孩子鋪設長遠藍圖，多所優質學府環繞，